嗨，大家好，三分热度又跟大家见面了。我是三分热度唯一一个男主持人，我叫男主持人。哇，我们今天天气好好，我们在一个叫 City Hall 的地方，大家都知道这是多伦多的市政府。你可以看今天有天气很好，有花、有鸟、有树，还有一些小帐篷。你看它小帐篷里面有很多的艺术品，像陶艺呀，然后画呀，十分的漂亮。今天是在这里有什么活动呢？就是这个 Toronto Outdoor Art Exhibition， 我说的对吗 ？Exhibition Toronto Outdoor Art Exhibition。所以说呢，今天在这儿是十分热闹的。明天还有一天，如果你想来的话，抓紧呀，因为明天过后你要等明年了。快点跟我一起去看吧。来看看这家，这是一个多纳。加拿大人十分喜欢吃的一种甜点，如果你来加拿大的话，一定要尝，十分的好吃。我觉得小学的时候手工课好像做过类似东西吧，我不知道啊。看这边连一个画家都没有，难道我这样进来，我是这个 C 要买？哎，有什么需要的吗？快来问我啊！看这些画真的是十分漂亮。你认为它是画的吗？其实这顶上全都是喷出来的，有各种各样的图形啊、颜色啊，看起来真的是十分的鲜艳，十分的漂亮啊！真的是琳琅满目，让我看得目不暇接。哎，看这边的 box。这也是艺术品吗？那个好像不是艺术品，这角就可以切掉了啊！看这边，秦始皇兵马俑来了，这些出土的文物已经有2个月的历史了。参观艺术展呢，不仅是你要去看艺术，还有一些很多的好吃，你可以来尝一下呀，烤玉米呀，我不知道那是什么呀。喷泉在冬天就会变成滑冰场，如果你喜欢滑冰的话，那可是真冰哦，可以来试一下啊。我们来一个人十分多的地方展盘，这就是我们那个 artist， 看他做的东西多数都是来源于中国的红领巾少年。看这个玩偶是十分的可爱，你还记得你戴红领巾的时候样子是什么样的吗？我们可以再继续往上看，看到那边墙上挂的那些东西都是双面刺绣。看这边好像有个类似奖状的东西，我不知道它英文意思是什么，但我估计它是一个布艺最高奖项吧。我想请问一下，这边非常可爱的这个红领巾玩偶，这是你吗？对啊，是我自己啊，是小时候红领巾。哇，看来你十分怀念你小时候的红领巾的样子。我想请问一下，如果我们观众想要买到这些东西的话，是不是有什么可以介绍一下的？对，我现在在我在 OCAD 学 Material Art and Design， 然后去年毕业了，然后现在在 Harbourfront Center Textile Studio 做那个 Artist in Residence， 好厉害哦！就是跟他们5个别的其他 artist 共用一个 studio。然后我今年的目标就是我会参加很多 Toronto local 的这些艺术展，这个 Toronto Outdoor Show 就是其中一个。然后9月份会有 Cabbage Town Arts Festival， 然后还有Queen West Arts Pro。对，然后就是今年的目标就是参加不同的展，都是本地的展。然后如果想买我的东西，就是欢迎大家来看 Cabbage Town 展。我祝你呢在下面的比赛中可以拿到最高奖项。谢谢。刚才真的是很幸运，从这里看到一个华人艺术家啊，而且他还获了奖，真的是十分荣幸。哎，那边好像还有一个华人艺术家，不知道他们是不是中国人。啊，看来又是中国艺术家。我们中国艺术家真的是十分厉害，从这儿能获到很多奖。请问你们这是做的是厨具吗？当然不是啊，当然不是，为什么会这么问？刚才我们有这么多疑惑，我们就不如问一下摊主这是什么。摊主的名字好像叫妮妮玛，我们来请摊主为我们介绍一下，我们不懂的这些东西到底是什么呢 ？Hello， 大家好，我叫妮妮。那这个2条铁丝，这是？这不是2条铁丝，这是两个嘴唇的 shape。所以说它是2个嘴唇在一起，然后再有2个针在后边，就是这个胸针咯。对，胸针在后边。然后当你戴的时候，你可以就是你可以自己选择一个方法去戴它。所以说它有很多潜力去创造其他的 shape， 创造其他的形状。哇，蛮有创意的，要看你自己会不会戴哦。我想请问一下，那个绿乎乎的那顶上是一块翠玉吗？不是绿乎乎，这个是上面是石头，底下是日本怎么讲？底下是一些小丝带类似，对，蕾丝之类的。然后这是一个两个手指的戒指，所以你要戴的时候要这样，然后你的手指要
过来再伸进去，然后你要拉这条线，然后戴好了就是这个样子。我觉得如果你是淑女的话，一定要来买这个，十分像一个日本的，错了，应该是十分像一个欧美的 ladies。谢谢。Hello， 这是我最喜欢的一个jewelry的一个首饰，因为这是一个戒指，然后它是是玛丽莲梦露的脸，然后这边有一个小钻石，是真的钻石哦，在它的美人痣上面，然后所有的材料都是925银，谢谢。如果想看到更多妮妮的 work 的话，可以到她的 blog minima.jewelry.blogspot.com。谢谢大家，拜拜。今天3分热度最后的为大家带来了在北方的一个夜市。今天你看这里和下午我们参观的艺术馆一样，都是有很多白色的帐篷。而今天和下午不同区别是，下午我们看了很多艺术展，但在这里呢，在晚上我们是在开始吃。而在这个白色帐篷底下呢，是我们来自不同各地的中国的食物，你可以去看一下，很多地方类似于羊肉串啊、煎饼啊、臭豆腐啊，以及奶茶呀、果汁啊什么的，都可以在这吃到。今天的3分热度就这样了，跟大家说再见了，我是带班的男主，拜拜。